大家好，朋友们好，周末快乐啊！我是修宝怪叔叔小陈。然后呢，今天的一个工作呢是这一只浪琴的一块搭载2895的机芯，手动上链、满链，并且消磁后的一个实际数据，正面偏正0.1，百伏259，走线稳定，没有雪花点啊，正面的一个位差达到15秒以内，百伏不稳定啊，数据也不是非常的稳定。这只表呢有比较明显的一个磁化，那当然目前是一个消磁后的一个数据啊。手动上链、满链的状态下，这块机芯的一个百伏非常的低。侧摆有非常严重的一个降摆你看已经是达到30个度的一个降摆，并且还在持续。那么像这样的一个数据呢，它虽然说它的圆盘钉撞击并没有什么太多的，但是从这些走线的这些点来看的话，这个机芯侧方圆盘钉呢，它是处于无油的你看明显的一个降摆。那么像这样的表就是我们俗称的叫等时性误差非常典型的等时误差。戴在手上或许还是 OK 的，但是它的动手能力会非常的弱。表有反映的情况，20年4月份保养过一次，但是他感觉当时的那个师傅的手艺呢，就是保养之后呢，动手就非常一般了。所以这就是我像前2天跟大家说的，这个就是我们这个行业当中的这种就是那个信息不对等并且呢造成了那个损伤。但是像栏杆考证这个呢，确实是无法修复的这个不是抛一下，这个没办法抛的
今天的工作内容是帮这位表友来自四川成都的这位先生啊，保养他的这块浪琴酒桶。然后这只表呢 ，Standard 的机芯就是 Cal.2895，整个机芯的状态呢，其实从完整视频当中大家应该能够看得出来。很多时候呢还是这句话，因为作为一个职业技师来说，因为我每天的工作呢是帮助表友去维修、保养客人的手表。那么虽然说简简单单的几个字，其实真的是没有办法去涵盖我们这个行业当中作为一个技师所需要去学习，通过努力、通过大量的实践所去获得的2个字经验。那么对于很多客人来说，因为我前2天其实发的那支汉密尔顿的过程当中呢，其实我小心说了挺多的啊，我想很多评论都能，其实还是挺欣慰的，因为我觉得就是随着那个经济条件大家越来越好，所以对于很多一些年轻人来说，或者对于一些玩表的一些玩家来说，或者对于一些使用者来说，其实微型机械这个概念呢，其实已经不像在20-30年之前那么的，就是那个感觉很朦胧、很神秘。在我们小的时候，其实对于手表来说，像家里的老上海啊，或者说怎么样，知道这个东西就是机械表。知道这3个字，但是这3个字背后它所承载的，从法国人到鲁山谷200多年到今天，就是这个微型这个手表机芯当中它到底是些什么？其实对于很多一些非专业一些人来说呢，可能真的是很难去搞清楚。对于很多人来说，手表的零件一拆，密密麻麻一桌，对吧？或者说各奇形怪状的这些样子，它到底起到什么作用？其实对很多一些使用者来说，其实真的是不知道的。所以也正是因为这样子，就是我们这个行业当中呢，会存在很多这种鱼龙混杂滥竽充数的这种所谓的技师是特别的多。假设说像这位先生一样的。如果说没有经过这种就上一次他所说的那种师傅的那种保养，那么我想这一块2895机芯的一个状态比现在可能要会更好。那么整个机芯当中呢，你肉眼可见的就是属于这种劣质新体验，整个甲板呢都是包括像镀老层都是有明显的一个脱落，插甲板的这种腐蚀是格为严重。整个机芯的一个零部件当中呢，充斥的全部都是这种毛发，包括像这种手指印，还有就是这种可以代表当时操作的这个环境当中是极不要求的，就是环境是非常恶劣的，是这样。甚至于我是从我个人的一个判断啊，就是这个机芯当时应该是在冬天的时候保养，是这样子。当然这个只是个猜测，因为它上面有很多黑色的，就是包括像胶圈当中有很多黑色的这种纤维的这种毛发，这个应该是穿长袖的时候去做的啊。所以有时候呢，修表是不是感觉像侦探一样？其实我们所技师看到的东西，就是这些很多往往客户所忽略的细枝末节的一些小细节，是这样。整个机芯当中呢，明显有起雾。冷化时间比较长，并且是完全无防晒工艺。整个机芯当中全部包括像轮系3轮全部都是漏油，像很多像调甲板这个位置可能连拆它都没去拆，所以很多这种原先的这种铁粉伴随着这种老油已经是凝固成这种黑色像积碳一样。这个非但起不到任何的润滑作用，相反在硬核过程当中它会增加发条就是增加它的负担啊，它的阻力，其实它的逆行阻力是非常的大。包括到那个日历部件当中，日历小甲板的那颗0.4的螺丝也是断了一半，说明它之前是用大的高嘴去顶它的，所以受力不均，导致螺丝的槽口一半断掉。像这种呢，在装配过程当中也是使用了一个非常规的装配方法，尽可能还是去保住它这个甲板这个螺丝，因为如果要去顶断它，可能后期涉及到公司费用会更加增加。对于客户来说呢，还是这一句话，很多客户理解的方式就是我给钱给这个师傅，然后这个师傅呢帮我通过他专业的方式洗干净，给我感觉他很干净，然后怎么样。但是实则的情况下，就是作为很多客户来说，认知方式呢就是我给钱，师傅帮我解决。我的衡量跟判断标准是我新表的时候怎么样，大部分客户都是这样子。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忽略掉的就是一个所有机械它都会有的这么一个概念，就叫公差。比如说所有的这些甚至在内核过程当中，无外乎就是间隙配合、过渡配合、多元配合，对不对？包括像一些技术磨合当中，甚至会有一些杠杆配合，其实无外乎就是一些高等数学之下的一个产物，全部算的就是一个传动比。那么机芯所有的零件，包括齿轮在传动过程当中，就会受到角动压力。还是这句话，它的清洗完成之后，它的矿量会更大，而不是变小。所以说，在整个到最终10分化的内核，通过指针的装配过程当中，你会发现其实它的一个空差，就是它怎么来跟大家解释呢？包括像这个表有比较关注的一个地方就是秒针，为什么说新表的秒针它感觉像扫秒一样，对吧？其实人盘中撞击1秒过去过来，其实通过2895机芯它是做了2个加减速，通过这个加减速，因为它其实这个位置的一个传动比是非常高的，但是你们发现当清洗完成之后，它的传动比变大之后，秒针感觉像是有一点点小震颤卡动，其实这个就是来自于它传动比过大、传动比放大之后的一个现象。那么会不会影响到机芯的一个正常工作？其实完全不影响，只是说如果有些客户他比较在意这些，那么只能是通过零部件来解决问题。但是我作为技师来说，我所更换的这块机芯当中4个零件发条保养完成之后，它的动手能力毋庸置疑，你肉眼可见。第二就是它的一个轮系3轮，2892机芯当中3轮是作为一个过渡，它是作为一个承上启下的作用。新旧件的一个匹配不用多说，轴间都已经磨成锥形，不换后期一定会出现故障。包括像它的一个舵形轴承，这个新的舵形轴承跟这个转向轮的一个配合，自动舵向左向右自动上面效率是非常高的。这块机芯它为什么会出现品质误差，就是因为一个是非劣质的保养工艺，劣质的这些所谓的这些清洗液，加上就是这种怎么说，就是非常粗制滥造的这种装配工艺，所以导致这个机芯它自动上面效率低，发条金属疲劳非常严重，所以它的有效动储能力会非常的高。
就是这么好吧？时间原因也不多说了，还是这句话啊，我们做技师呢，一要考虑到解决问题，二也要站在客户的这个立场上去，尽可能帮客户一劳永逸，这个是非常关键。因为仪制表可以作为我说一句大言不惭的话啊，作为像我们这样的技师，我可以很负责任告诉大家，我可以一表两修，一表三修，仪制表可以赚你2次到3次的钱，但这个在我看来就是称之为叫怎么说叫就是歪门邪道啊，就这样，这个是我个人做人信条是完全不允许的。所以说有时候因为涉及到一些行业的一些信息差啊，信息完全不对等，所以客户理解跟技师理解是完全不在同一个维度的，是这样。所以有时候沟通起来会相对来说比较累，但是更多于一些懂行的或者说从事技术出身的一些表友，他可能就会明白其中这个道理，所以沟通来说呢会相对会比较更加轻松，特别像这位表主一样的就特别的轻松，是这样子。谢谢大家，那有问题欢迎私信方式联系啊，再见哈。